就是当时当下的时候，会不会有一种在谈恋爱的感觉？嗯，不会，斩钉截铁，发现没有？斩钉截铁，不会。那龚俊呢？有没有就有一瞬间，哎，他真的是我女朋友吗？就入戏。你说演戏的时候啊？对，就有没有一瞬间？你没有回答这个问题了在片场休息的时候，刚才回休息的时候啊，片场休息的时候，哎，看来是有。 因为，哎呦，还好，哎，哦，刚刚你知道雨桐，你没听到雨桐不会，你看，嗯嗯，因为我们看到，你知道吗？雨桐在现场还模仿了小黄人特别可爱。听说很像，是吗？对，<今>我们可不可以今天在线上再来一下，用现场小黄人的声音来夸一夸工具夸一夸功勋，好不好？ 没准备，唉，你都不知道我吻戏真的是拍，拍了太多了，对。哦，是吻戏经验很丰富是吧？算是吧，上部戏算下来可能有四五十场吻戏吧。拍吻戏不是很爽？已经麻木了，你知道吗？拍到这，对我们俩都麻木了。对你都不知道拍了，嗯，已经是老司机。 没了。<laughs> 这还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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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<laughs> 这还有，这还有，这还有 <laughs> <吗>，这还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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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这

再次欢迎君君来到我们的直播间哈，呃，今天呢，其实很多宝贝说君君怎么还不来，君君怎么还不来？但其实我们特别开心的一点就是，呃，你在呃最近的工作呀、啊。